主播各位观众来带您关心一下这个凯米台风是造成高雄很多地区都淹水哦。那可以看到呢，现在记者仍旧在冈山的潭底里上，可以看到呢，现在这个积水是完全还没有这个消退，那这个水深呢是几乎快要到这个记者小腿的一个高度，再往里面走呢，甚至是淹的再更高哦。那其实呢，这个水势呢，其实持续了这个6个小时，只退了这个1点。那现场呢，这个水呢是整个快要淹到了这个旁边的助教。那其在昨天的时候，这个水势呢是相当的深。那我们也来请问一下这个附近公庙的这个总干事，想请教一下，这昨天淹水的状况大概是怎么样啊？因为阮潭底遮吼，本町就拢较低的所在，1点钟若是落180公里。阮就伫烦恼啊，因为180公里3点钟就爱500-600啦，安尼就是一定要积水啊。那其实可以听到这个庙方的总干事是表示，其实在这个潭底里呢是非常容易淹水哦。不过由于这个抽水站有3座这个机台哦是故障的关系，所以这个抽水呢是运作的没有相当的顺畅，才导致呢这个水是一直没有退。从昨天晚间到今天的时候呢，持续6个小时只有这个退了1点，但是可以看到前方的这个水还是淹得相当的深，也提醒附近的这个居民呢，在经过这个路段的时候，一定要非常的留意。以上是记者掌握最新情形，我们交还给棚内。